这肥牛还不如云南吃火锅呢。我要吃金汤肥牛。什么？他们就番茄肥牛是不是？你们还想吃什么肥牛？我下次再做。舀汤汁啊！给我来吃。想吃吗？想吃吗？来一口。真的好好吃啊！看看老板做的牛冬饭了。牛冬饭。咬过的，不准塞进去。你咬了是吗？嘴里怎么还在发电报呢？太香了！妈妈什么？啊，我要这碗。这碗谁要啊？这没有蛋。OK OK， 够了够了。这拌饭吃拌。来来来。谁家土豆泥的洋葱这么大呀、啊？我家的。你啥？你猜。黄瓜长这树是吗？生果。所以我到底是什么？花心萝卜。这才是花心萝卜，这也是个花心萝卜。他这一口气多肥牛。看正不正宗啊？我也是。沙拉肥牛，我天哪！非常全整口，很不热。厨师长帮我加点汁儿。哇哦！一口吞了。你一口吞了，我跟你姓。肥牛就应该这么吃，知道吗？不是应该蘸酸奶吗？真的会有人这样吃吗？